你们俩自己谈吧，不可能，他不可能会欺负你，要不然我宰他。行，那改天见。今天又不开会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查资料，你呢？还能因为什么？躲我妈呗。这不周恋刚打了个电话吗？周恋？嗯，他不是想给他的西餐厅拍宣传片吗？ 我就给他联系了贾石，你说这几位多好，我正好可以进一步试探他。只要关系到了恰当的程度，我一定有办法套套话。嗯，吃醋了。我说你这自恋的毛病，准备什么时候改一改呢？改不了了，我已经放弃治疗了。哎，还有。 我妈是不是又给你发微信了？嗯，你妈问我什么时候吃饭。你就说你工作很忙，记住一个原则，能拖就拖。我不能每次都这么回吧？哎呀，一想到她老人家，我都头疼。你疼着吧。